大家好，我是大飞，又收到网友寄过一个逆变器啊，这是5000瓦的24伏变220的。那么这个逆变器什么问题呢？网友说正负极接反导致烧的。那么现在我们开始检查一下啊。首先我们来测它的输出跟输入有没有短路。那么把万用表打到二极管档位，我们测它的输出的插孔这里啊，看有没有压降，正反都测一下。好，没有压降，那证明 H 桥的管子是正常的，没有击穿。好，再翻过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前极，前极直接测量它的输入正负极，看有没有短路。有充电的过程，证明前极也没有短路。那这个逆变器把哪里烧了呢？是不是把辅电烧了呢？接下来我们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好了，这块电路板从外壳里边拆出来了。那么刚才那块万用表忘了充电了，已经没电了。这块万用表到我这已经很长时间了，我是说打算用一段时间再给大家出一个视频，说一下它的优点。今天呢就先用它，完了明天或者是后天我们把这块表大概给大家讲一下。好，那么我们刚才测到逆变器输入输出都没有短路，现在大概来观察一下，看这块板子上有没有明显烧毁的痕迹？好像没有明显烧毁的痕迹。翻过来背面看一下，也没有啊，干干净净，也没有维修的痕迹。那么接下来我们直接给它通电，通电之后开机看一下是什么反应。给它的输入接上可交电源24伏。好的，我们按一下这里这个开关，看一下有没有反应。开机，开机之后没有任何的电流啊。那么我们来测一下这个开关，看这个开关，按起来有点死啊，是不是开关的问题呢？如果说是开关的问题，我们就捡漏了啊，兄弟们。直接测住这里啊，按开关，大家看。没有任何反应啊，没有任何反应。然后我们打到直流电压档位来测一下，一个表笔我们接负极，另一个表笔来测开关。这一点有一个10点多伏的电压，来测这一点，这一点没有电压。看一下这个开关啊，现在是在闭合的状态，它不导通。输入有电压，输出没有电压，那很明显。开关是坏了啊，现在还能测到1.7伏，这个开关也按起来有点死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断电，给它换一个开关来试一下，看换个开关能不能解决问题。原来的这个开关给它拆掉 ，OK， 开关拆下来了，找一个开关给它换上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开关给它换上去。OK， 继续给它通24伏。好的，我们打开开关来试一下。大家看啊，这个指示灯已经亮了，而且我们能听到继电器吸合的声音。现在把万用表我们打到交流电压档位，来测一下，看它的插头上面有没有220伏。大家看224伏啊，没问题。好的，那么咱们换了一个开关，成功解决问题。好，那么它现在我们测到它空载的输出电压是正常的。接下来我们给它接一个灯泡来试一下啊，看灯泡能不能成功点亮。好的，我们按下开机按键，开机。大家看灯泡能成功点亮，没问题。好的，关机。接下来我们用示波器来测量一下它的输出波形，这个应该是一个修正波的。OK， 示波器咱们已经接好，打开开关，开，按下自动触发。大家看修正波波形很漂亮啊，没一点问题。好，那么这个逆变器咱们就成功修复了啊，也是捡漏。好。
好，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